高雄小港的红屏路上一间餐厅，可以看到呢，它惨况哦，它整个铁皮的墙面呢是直接被大风给吹掀，整个半开起来呢，这个餐厅的内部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了。这风雨呢不断往里面灌，里头的物品装潢呢几乎都损毁了。而这个呢铁皮在这个空中摆荡，现场是有拉起封锁现场固定，但就怕呢这强风如果再强一点的话，可能整片呢是直接会被吹走的状况，是相当危险的。而底下的机车呢也是被强风吹倒了，而物品呢也都往这个路面上这边来飘散，看起来呢是相当危险的。因此呢要提醒路过的民众，这个在目前呢3坨台风还在高雄上空这边打转的状况之下呢，出去呢外面的时候呢一定要特别小心。